大家好，我是涛妈。过年我们要蒸很多馒头，寓意来年的日子蒸蒸日上。但是蒸的馒头吃不完，很多人都会选择放在冰箱里冷藏。直接放到冰箱里会变得又干又硬，吃起来口感很差。今天和大家分享2个保存馒头的小技巧，方法简单实用。准备像这样一个透气的篮子，把蒸好的馒头放在里边。准备一个大碗，加入食用盐，盐可以起到杀菌的作用。然后往里加入凉白开，搅匀。把干净的纱布放在里面浸泡一下，用手挤到半干，盖在我们需要保存的馒头上面，像这样放进冰箱的冷藏室。吃的时候放在锅里蒸透，口感就会像新鲜的一样，蓬松暄软。这种保存方法适合馒头量少，2-3天就能吃完的。再来分享第2个方法，如果一次蒸的馒头比较多，在案板上铺上一层保鲜膜，把馒头放在上面，像这样把它包裹严实，尽量包得紧一点，把里面的空气排出来，这样让馒头处在一个密不透气的环境下，既可以防止水分流失，也能防止细菌侵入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一定要等到馒头完全凉透，这样不会有水蒸气，放到冰箱里也不会结冰，更不会影响它的口感。所有馒头包裹好以后，我们再来准备保鲜袋，把馒头放进去，一次别放太多，这样吃起来更方便。把里面的空气排出来，把口系紧，放到冰箱的冷冻室保存，吃的时候蒸透，口感和刚出锅的一样。这样保存馒头放1个月都不会变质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试。2种方法，你更钟情于哪一种呢？